我妈妈真的问了你这样的问题，我觉得很正常啊。作为你的妈妈，帮你把关是无可厚非的事情，因为很多女的都是冲着你的钱去的。只是你妈妈突然说给我钱，我心里还是觉得怪怪的。那看来你对我妈妈的印象不是那么好。那倒没有。 挺好的，真的，不虚伪，直接，很酷。哎，行了，那你就赶紧回去吧，要不然你妈妈下回又得给我钱了。其实如果真的离开你能赚一大笔钱，这个买卖倒是可以考虑考虑啊。你有本事再说一遍。还是得看你是什么个价值。 你这种身家的话，怎么说也得有个1-2万吧？啊，错了错了错了！哎呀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！以后不准你再说这样的话。 水开了，嗯，那我去关火。那要不要先下来？那一起去吧。好的。 哦，我轻一点。哎呦呦，要紧，报警点你。好。关火。我关吗？另外一个炉子。